给他一次改装手机的机会。iOS 18系统都出来了，他竟还敢拿着手机过来改装，就不担心直接变成板砖吗？还为了扩容内存，硬盘都被直接干碎了。事情的起因是收到粉丝寄来的一部苹果14 Pro Max， 因为几年的使用下来，电池续航能力也是一日不如一日，想更换电池，但是又担心更新系统会变成板砖，所以左右为难。你会嫌弃我吧？当然不会。咱们话不多说，专业的事情交给专业的电师傅，可以麻烦别人的事情，咱们就尽量不要麻烦自己。先使用工具打开手机屏幕，为面容组件贴上个面容保护贴纸，再依次拧下挡板的螺丝，取下挡板，断电。断开屏幕的连接，分离屏幕，再拆下面容组件，为后续做准备。打上少许82年的工业酒精，让其软化电池胶，方便我们轻松取下电池。因为需要扩容，我们先将主板进行拆下。内存这玩意儿，懂的大家都懂，你可以不用，但是不可以没有。扩容前，先为主板其余部分做好保护，用对应的模具将主板固定。CNC 精雕打磨机打磨掉原有的硬盘。在手动为硬盘进行直吸，热风枪将其吹成吸球，少许焊油让硬盘与主板紧密贴合，不会出现分开的现象。贴回石墨烯散热贴纸，再为面容组件装上个定制的沙发，让其起到一个抬高的作用。拿出我们9500毫安的大容量电池，为其贴上张崭新的电池胶，将其装入机身，再装回屏幕以及所有的挡板螺丝。在主板的发热处装上块特殊材质的散热片，让其辅助散热。撕开面容保护，合上屏幕，拿出我们定制的6063航空铝材质的边框，为其打上一卷结构胶，让其可以做到日常的防水防尘。紧密贴合，再拧紧底部的螺丝，基本就大功告成。因为对其进行了扩容，原有的系统就需要进行刷机的处理，原数据如果需要保留，也是会提前做好备份。连接艾斯电池的容量也是成功的来到了9500毫安。因为要验证更新 iOS 18后到底会不会变成板砖，客户的手机可能不好下手。我们将电师傅自己的备用机升级到18系统，可以看到也是完全不会受到任何影响。但是对于手机型号比较低的机型，还是不建议升级，可能会出现卡顿的现象。如果不慎更新，我们也可以通过降低系统还原。如果后续有需要的小伙伴，可以评论区留言，再单独出一期视频。